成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，理政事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。士农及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念不缠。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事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诸尊济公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何保平安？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而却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，济世群生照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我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劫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曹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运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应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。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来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于指离苦轮。26石首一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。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知。学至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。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。
理政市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物但改路上柯。柯成过后胡海淘。士农及公谷，志兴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新城前拜颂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缠。诵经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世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却保尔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佛无边。老幼康安寿延年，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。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印证宝三圣。坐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急吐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归祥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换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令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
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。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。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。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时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两遍得超生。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十叩，一叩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爱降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洪诗婷，姓氏林离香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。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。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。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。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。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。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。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谢谢各位点传师，谢谢各位领任，还有谢谢梨香姐姐帮后学附送。那后学今天学习导读完毕，拜拜，晚安。晚安，感恩哦。那个是了天使，晚安，感恩，晚安哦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曾组长，晚安黄坛主晚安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组长晚安，前贤们晚安，曾组长晚安，黄坛主晚安，杨前贤晚安，晚安前贤们晚安感恩慈悲。